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一胡萝卜，跟大家分享一个超级好吃的素馅饺子的做法。先来打适量的胡萝卜汁，打好之后过滤一遍。这里是400克的面粉，加入一勺盐，搅拌均匀。分次加入刚才打好的胡萝卜汁，边倒边搅拌。搅拌成面絮状之后，下手揉成面团。揉成一个稍微偏硬一点的面团，盖上盖子醒面。醒面的过程中可以多揉一遍，这样面团会更加光滑。再来把三根削好皮的胡萝卜擦成细丝，擦好之后再剁碎一点。剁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来把泡好的木耳也剁碎，剁碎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接着碗中打入4个鸡蛋，用筷子打散。再来把胡萝卜稍微炒一下，炒一下一方面吃着会更香，另一方面包的时候也会好包一点。胡萝卜炒着变软，分别加入姜末、葱花，翻炒均匀。翻炒均匀之后装入到大碗里备用。接着再来把鸡蛋也炒一下，鸡蛋炒好之后倒到胡萝卜里面，把木耳也倒进去，加入适量的盐，一勺五香粉，适量的鸡汁，搅拌均匀，菜馅就调好了。案板上撒点干面粉，把面团搓成长条，分成大小均匀的几等份儿。取一小份面团搓成细条，再分成小剂子，分别再把每个小剂子擀薄。放适量的菜馅儿，用自己喜欢的手法包起来。锅中水开之后，把饺子放进去。放进去之后，用勺子轻轻地推动几下，素馅饺子容易熟，加一次凉水就煮好了。煮好之后捞出来，皮儿薄馅儿大的素馅饺子就做好了，看着就有食欲，吃起来特别香。喜欢的话，你也试试吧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